一对夫妻骑机车双载驾驶，却没有扣安全帽扣环，被警方发现拦查。没想到民警却闻到男子浑身酒气，于是进一步实施酒测。测酒精检测器红光大闪，果然超标。妻子双手合十，不断求情，要警方网开一面来看段稍早画面。有啊，那时候了。那个嘞，昨天的嘞。昨天啊，会亮就代表还有酒精反应啊。 我起来，我起来，阿婆阿婆，你别笑吧，不要笑就聚错你啊，就安尼尔。你长恁的，恁某讲的啊。这个没办法啦，这么多路人。事发在十七号，高雄一对夫妻当晚骑机车出门买晚餐，骑乘机车的丈夫自称前一晚喝了高粱，以为睡了一觉，隔天酒精已经被代谢掉，才会放心骑车载妻子出门，没想到还是有酒精残留，被民警逮个正着。妻子眼看丈夫酒测值超标，还在原地训斥丈夫，但酒驾毕竟是事实，说什么都已经来不及了。